暖暖九宫格气球教学，只要九个步骤，让你轻松学会折气球哦。步骤一，准备260金属蓝色气球一条，打气筒一个。步骤二，将260金属蓝色气球充气，尾端大约预留3指宽。步骤三，我们从前面的吹嘴处用食指呢，从吹嘴处把它塞进去，然后双手抓住这个吹嘴的吹头，我们把手放开，然后扭转。好，我们转一个大约2指宽的一个郁金香结。步骤四，我们大约折5指宽的一个单帕。步骤五，我们折大约2指宽的小单帕，我们总共折5颗。第三颗，第四颗，记得都要同方向的旋转哦。第五颗，好，我们折完了5颗呢，我们把它从第一颗跟第五颗我们一起扭转。步骤六，我们同样的做法，稍微把它气球捏软，我们再折一样5颗2指宽的小单帕。第四颗，第五颗，好，我们折完5颗，一样把第一颗跟第五颗我们来一起扭转。步骤七，我们将第三颗的这个小单炮，我们把它拔起来，把它扭转成熊耳结。好，另外一侧的第三颗。步骤八，另外一侧的第三颗，我们也把它扭转起来，变成是熊耳结。步骤九，我们的王者之剑就完成喽，换你试看看吧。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我们下一支影片见喽，拜拜。